我叫粉脆，我是一只鸡，可以喊我粉脆鸡。我的任务是看看今天的谣言是什么。儿童吃膏方会干扰生长发育吗？这个说法不对。我们儿童的膏方一般都是用平和的产品，包括像山药、莲子、山楂、麦芽这一类药食同源的产品。实际上，生活中也可以把它作为食材来使用，而不会选用人参、阿胶、鹿茸这一类含有激素类的产品，所以是不会导致孩子的性早熟，也不会干扰孩子的发育进程。饮食养生会，我是您的家庭健康官段建海。大家好，我是您的养生小能手小燕。老段，在上期节目当中，我们聊到了这个膏方，我真的觉得这个膏方非常的神奇，非常的好。那我作为一个妈妈，我就在想说，我们家的孩子吧，一直身体状况呢就不是很理想。对。那你说这个膏方可不可以给孩子吃呢？是啊。想到自己身上的时候，觉得只要好就行。但一想的是孩子，总担心可能会吃了药之后对身体不好，长大之后会不会有一些什么后遗症之类的？毕竟是药嘛。对，所以呢，到底膏方适不适合小朋友吃？如果适合吃的话，又该怎么吃？我们请出一位专家来为您介绍。让我们有请来自于湖北省中医院儿科主任张雪荣教授，有请。欢迎张主任。欢迎您。张雪荣，湖北省中医院儿科主任、主任医师、教授、博士生导师，中华中医药学会儿科分会委员，擅长中西医结合治疗小儿癌小症、性早熟、肥胖症等内分泌疾病。欢迎您来到影响社会。确实，上一期聊到膏方之后，很多朋友都来咨询，到底适合吃什么样的膏方？这个季节吃膏方真的那么好吗？当然，我们都有心中一个统一的答案，是比较适合吃。但是很多人是为了自己的孩子来问的，比如说我身边的小燕同学，两个孩子的宝妈是吧？这个时候是不是小时候好好的补一补，冬天这个时间就别错过了？但又担心膏方适合小朋友吃吗？膏方肯定是适合小朋友吃的在讲这个话题之前，跟大家讲一个案例吧。好的。其实就像我们有一个4岁的小朋友，叫轩轩，他就经常容易感冒、咳嗽，然后因为甚至肺炎，1年都要住6、7次医院，几乎1、2个月都要来医院一次。然后当时在刚开始他在各家医院都在奔走，后来就别人介绍说去中医院看一下吧。然后来的时候，那个孩子就面色是苍白的，形体是消瘦的，然后舌质是淡的，容易出汗。食欲也不太好，大便也不好，所以整个来讲就是个肺脾两虚的一个体质。肺脾两虚。对。然后这个时候也没有不在发作期，但是孩子是处于一个很明显的虚弱的状况，所以我们就跟他用了我们医院的这个扶正化痰膏，然后这孩子吃了这个坚持吃了1个冬天之后，第2年这种咳嗽啊。肺炎的症状就明显的好转了，然后家长就坚持了吃了2、3年，后来这个孩子现在都上小学了，各个方面都很正常，然后也基本不会因为生病然后再来住院了。我这听了之后，作为妈妈，我好心动啊！你看这个轩轩啊，他用这个膏方，长期用膏方来代替了这个药物治疗，从而增强了体质。我又在想说，会不会孩子之间他的特点又会不太一样？那这个孩子他属于什么特点呢？他是一个典型的就是肺气虚加脾气虚的一个肺脾两虚的一个体质。这种孩子在现在临床很多的，像很多这样的。可能先天的这个禀赋或后天的这个脾胃功能不好，很多这样小朋友的。是的，我们说到，中医在用药是讲究因人而异。对。如果把人分成2大类，我们讲成人和小孩，是吧？对。那小孩他的这个身体又有什么样的特点？尤其在用药方面。小孩我们讲他生理功能有句话叫脏腑娇嫩，行气未充。对。就是指的他的组织的结构，以及他的气化功能。都是不成熟的，不健全的，对，也是不完善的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我们有的孩子他就这种不成熟更明显，就总容易生病。孩子我们讲他是纯阳之体，这个说法纯阳之体是在西晋的时候就有这个说法了。那么什么是纯阳之体？旭日之初生，草木之芳荣，刚升起的太阳，刚发芽的小草。
最典型的特点就是顽强的生命力。所以在孩子里面的疾病，我们只需要用很少的药材，平补轻补，它都可以达到一个很好的治疗作用。就我们经常说的4两拨千斤。就不会像成人虚弱的那么狠，一定要用鹿茸啊、硅胶这一类大补的东西。这就是小孩的膏方和成人膏方所不同的，在数量上、剂量上、选择上都不太一样。哎，其实刚才啊，您提到这个轩轩他长期服用膏方，对吧？但是我总觉得这个膏方它是药，你像我们家孩子喂个药，那简直是太难了。那为什么轩轩可以长期吃，而且可以坚持2、3年呢？这就是膏方，它是一个独特的产品。它的独特性就在于以下几个方面。它里有很多药材，它有很好的治疗作用。但是它里面是加了蜂蜜或者木糖醇的，口感比较好，便于孩子接受。第二点呢，这个膏方我们一般是做成那种瓶装或者小包装，然后用开水化一化就可以直接喝。量又很少。这个又便于这种携带，服用也比较方便。当然最重要，这个膏方一定要根据孩子的特点，辨证施治，对症下药，开出具有治疗作用的，能够解决孩子的症状的。所以正因为这些特点，孩子选择膏方是很适合的。我就觉得吧，咱们现在科技呢也发达了，也进步了，我干嘛不把这些有效的成分或者是食疗成分，我把它打成粉不行吗？粉质化小孩服用不太方便，它是容易护的口，对，护的喉咙的，所以孩子他是对这种感觉他是有点恐惧的。而且粉子里面不甜呢。它是药磨成粉的，它不甜呢。对，重点在这儿啊。对呀，明白了。我们经常说孩子他是很典型，叫3不足，2有余。3不足就是主要指的肺、脾、肾这3个是不足的。对。所以我们针对肺气、脾气和肾心，我们要采用一定补益的一个作用。那其实我们说到了这3类啊，我想这个儿童的膏方、小儿的膏方，肯定是针对这3类人群会有不同的补法，或者说不同的方子。那这样我们也移步到互动区一起去了解一下，好吗？好的，来，主任这边请。好的，那现在我们就根据不同体质的这个小朋友，然后给他们带来不同的这种膏方，是吧？当然了，您多次提及，在任何的膏方之前，最好还是来点开路方。我们看到了，您把开路方也给我们准备好了，一般是哪几类？您跟我们逐一来说一说，好不好？这个是常见的山楂。山楂。对，一般的。为什么是黑色的？是焦山楂吗？对，应该是焦山楂炒之后的。任何食材炒之后都有一定的助消化的作用。所以这个是陈皮，理气健脾的一个作用。橘子皮。对。然后这个是谷芽，这个是麦芽。麦芽和谷芽它都有这种消食化积的作用。对，这长得好像啊。不一样的。不一样。谷芽长一点，麦芽短一点。对。如果你像成年人喝酒之后胃不舒服，就用这4种东西用开水一泡，你喝点水肯定就会舒服很多的。如此是极好的。好的，那这个开路方刚才我们聊过了，现在你也看到了，我们在专门针对小朋友3种不同型的这种小朋友来给他们辨证施治，好不好？对。先来看看第1类，这上面写的是肺，什么意思？中医讲的这个肺，它是外合皮毛，肺主宣发肃降。如果肺气虚的孩子，他就总容易咳嗽，流鼻涕、打喷嚏，然后自汗、盗汗，就是晚上睡觉这个全身湿透的那一种。我们家就是这样。对，典型的肺气虚了。所以针对肺气虚，我们就要用什么呢？来，3、2、1，揭晓。这里面只有3种药，但是它是中医经典的一个方，叫玉屏风。玉屏风散是吧？对，主持人很懂的。没有，我们就看到这里边有好多，您给我们介绍一下，分别是什么？炙黄芪，炒白术，防风，益气健脾疏风的这样的一个作用。3味药它可以起到很好的这样一个补肺益气的一个作用，这就我们经常说的玉屏风的3个成分。你说到这个玉屏风，好像是我们平时如果说快要感冒了，或者说感觉到自己可能有点着凉了，然后就喝点玉屏风冲剂，是吧？这是一样的吗？不是的，感冒之前
一般来说我们说还可以吃一点鱼腥草啊、板蓝根呐这种清热解毒的。玉屏风它主要是补的作用。你像孩子的鼻炎。长期鼻炎的、咳嗽的，在缓解期是可以吃这个东西的。对的，所以说看得出来，它其实它的这个作用还是很好的。但是我们会担心啊，这个效果这么强，会不会对小朋友伤得太深呐？是药三分毒啊。不会，这几味药都很平和的，小朋友其实也适合，也适合的。对，好的，我们明白了，这就是关于这个肺气是吧？对，不足的这些小朋友们，适合他们的这个膏方的主要成分。好，我们再来继续往下看。我们看看这个是脾不太好的小朋友是吧？这意味着什么呢？当当当！哎，这些都是什么？这个是刚才我们看到的白术是吧？对呀，它是白术。那么，党参、茯苓、白术、炙甘草。炙甘草，对，党参哎，会不会太补了？不会，党参是平补的，它是健脾的，没有用那些红参、人参，不是用那一类的。党参是一个很平和的，孩子是可以用的，所以这就叫四君子汤。4个药可以起到很好的一个健脾理气的一个作用，针对我们刚才讲的脾虚的症状是有很好的治疗作用的。这个甘草，咱们平常不是甘草片，都是有时候咳嗽的时候会用点甘草吗？对，甘草它有清热解毒，所以它对咳嗽有一定的缓解。在这个方子里面，它是调和这3个药的。对，中医它我们说君臣佐使，那么甘草它就是一个使药，对的，它就把别人的作用都揉在一起，形成一股力量。没错，这就是四君子汤。对，好的，这个主要是针对于儿童当中的。脾气虚是吧？脾气虚。对。我们再来看看最后一种，也是非常常见的一种，主要是针对什么？主要是什么？是肾。那小朋友肾气不足，一般是会有什么样的一些症状表现吗？我们讲的中医讲的肾藏精主骨，它与小朋友的生长发育是息息相关的。如果小朋友肾气虚，他在临床上就会。走得慢一点，坐得慢一点，那个前面的囟门也会闭合得慢一点，对，还有出牙齿，哎呦，再大一点呢，他就还有夜尿，5、6岁了还在尿床，那么这一类的孩子都是肾气虚的一个表象。明白了，感觉听上去真的是影响还挺大的。对，我们说可能都有点发育迟缓了，是吗？是的，就是个子也不够，然后整个。生理功能都比他自己年龄要小好几岁呢，临床上很多的。是的，那如果临床上判断出来是肾气不足的小朋友，那在这个季节适合于他们补益的膏方又会有哪些呢？来看一下。揭晓。枸杞是吧？对。然后这个是肉桂，这是我们平时炖肉的时候放的肉桂吗？是的，这个是温肾阳的，这个是滋肾阴的。当然我们一般肾。阳虚的，我们就是金匮要略里面的桂附地黄丸，就是6味地黄丸的基础上加上了肉桂和附子。我们所看到的这2味，它主要是用于干嘛呢？它主要是温肾阳、滋肾阴，对，就针对我们孩子的肾气虚的症状，包括怕冷啊、夜尿啊、生长发育迟缓呐。都有很好的一个治疗作用，是的，也是我们在治肾虚孩子的膏方里面的主要的药材。可是这个时候正在收看咱们饮食养生会的一些老年朋友会说了，哎呀，你看我老头子，我现在60多岁了，我才开始这个喝枸杞酒来补肾。我的天哪，这小孩才2岁呀，就需要靠这个喝枸杞来补肾了，好伤心呐！真的可以吗？会不会用药过甚呢？这就是开始问到的，是不是每个小孩子都可以吃？对，它不是适合于每个小孩，它是有针对性的。那种先天禀赋不足的孩子，像多胎的、双胎的，或者是3胞胎的，或者是早产的孩子，或者本身父母的这个禀赋不足，这个孩子就是肾气虚的，当然是需要补的。那么如果这个孩子机能是很正常的，肾气是足的，那就不可以补。那你看这个是做成膏方的，对吧？对。那其实我就在想，枸杞其实可能太常见了，可能很多老百姓家里也都有，而且味道也很好，跟葡萄干一样的。那我就直接给孩子嚼着吃，会不会效果也是一样的呢？
因为我们的膏方是很多药材在一起的，它的作用比单用嚼枸杞要好。哦。但是如果说孩子有肾阴虚的症状，嚼几粒还是可以的。明白了。好，我们再简单的来看一看，来，我们先一个个的来揭晓哈。首先，这个看到的是属于开路方，好的，这个我们就不过多介绍了。这个是针对于肺气不足的小朋友，主要调料是这个，主要原料是玉屏风，对，炙黄芪、白术、防风。好的。那肺气不足的脾气不足的主要是党参、茯苓、白术、甘草四君子汤。对。好，那针对于肾气不足的，主要就是枸杞、肉桂。枸杞、肉桂。当然了，大家看到这样的这些药材或者是药食同源的食材，也不要轻易的自己在家里好像是现学现卖一样自己去调制，这里面还有很多的一些这个分寸去拿捏药量的配比，这都不是自己去算的，一定要请教专业的大夫，在这个时节帮您的孩子、帮您的小朋友去亲自配置哦。好的，我们也看到了，其实，在咱们湖北省中医院呢，也有专门的一些膏方，让大家来一睹它的真容。这是带来了咱们医院调制的膏方，对吗？对，这是我们这个季节秋天的一个叫生灵健脾润肺膏，里面就是一个党参、茯苓为主，有很多健脾的，还有润肺的，沙参呐、党参呐，对秋天孩子的这种容易感冒、脾胃不好，特别适合的一个膏方。对的，我看到上面其实还有很多的一些说明、一些注意事项，包括像保质期，我看到竟然只有3个月，说明在服用膏方方面还有很多的注意事项。我们请主任坐下来慢慢聊。在之前的节目当中，张主任告诉我们说，在吃膏方之前，我们可能要吃一个开路方。那小朋友在吃膏方之前需要吃开路方吗？或者说有没有其他的注意事项？小朋友的吃膏方之前，如果存在这种脾胃功能不好的，是需要吃开路方的。当然它还有其他的一个注意事项。在服用膏方前，我们要让他逐渐适应。怎么说呢？就说一般的膏方拿在手上，孩子我们一般是先建议早晨起来空腹的时候吃1勺子，一天就这1次，然后观察，因为空腹状态膏方吸收是最好的，补药都是空腹吃啊。就像我们说安神的药一定是睡前吃是一样，它是有时间讲究的。另外早晨吃呢，可以观察它一整天的一个变化。如果有不适应，你也好及时的一个处理。当它逐渐适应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增加到1天2次，或者3次，然后把次数可以增加，量也可以适当的增加。当然，这个是在医生的指导下，用一个最稳妥的一个剂量。这就是一个逐渐机体去适应这样的一个过程。那我们家孩子在吃膏方期间有没有什么需要忌口的呢？膏方期间还是有一定的忌口的，跟吃中药其实是差不多的。一般是辛辣的、油腻的、太甜的，就是那种容易增加脾胃负担的这样的一些东西就少吃一点。也就我们经常说的垃圾食品了。让脾胃轻巧的时候，它对膏方的吸收能够达到一个最佳的一个状态。那您之前还跟我们说，就是吃膏方期间啊，像是感冒了、腹泻了，肯定就不要再吃了。那像是孩子到了秋冬季节，那真的是流鼻涕啊、咳嗽啊，这是家常便饭了。那如果说出现这样一些症状的时候，膏方要停吗？如果是在急性期就需要停。如果他长期的这样就是个慢性鼻炎，或者慢性咳嗽，是不用停的。膏方里面可以加上这个通窍的、止鼻涕的这样的治疗感冒的这种作用的药物在里面。那其实您说到这个膏方啊，我想到有一个问题，我们家去年我跟我老公都买了膏方，然后都没有吃完，然后最后上面就长霉了，所以我觉得好可惜啊。所以我特别想知道说，膏方究竟该如何储存呢？所有的膏方一般我们做的时候都不会放防腐剂。对，它只有这个药材加上它的这个调味。或者是蜂蜜啊、木糖醇都是甜的东西，所以是比较容易坏的。所以这个时候膏方储存一般都是放在冰箱里那个2到8摄氏度的那个冷藏的那个地方。吃的时候拿出来，用一个干净的、干燥的勺子挖1小勺出来，然后及时的再把口跟它封紧，再放到冰箱里。所以这样一般的都会避免霉变。1瓶膏方坚持吃，一般半个月
到1个月是不会坏的，但你不能放太久了。放太久它就有可能霉变了。对，因为我想着冬天嘛，常温可能也就是几度的样子，跟冰箱差不多，我就放在外面，很有可能也是由于天气不断的变化或者日照让它给变质了。那你像冬天开始吃膏方，我是一直吃呢，还是吃到什么时候就可以停了呢？小孩膏方跟成人差不多，一般都是立冬开始，气温下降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开始吃，到差不多立春了，这个膏方就得停下来。因为它里面有很多一些补气的、温养的药，如果春天气温高了再吃，容易化燥生火，所以一般到立春之后，基本上就不吃了。那我再帮各位宝爸宝妈们问一个有一点小小的敏感的话题，就是这个膏方它这么好，贵不贵啊？其实还好，外面好的棒棒糖一根也起码得10块钱左右吧。我们就说孩子那个膏方，它根据不同的疾病，价格不是一样的，因为它涉及的药量的多少嘛，但总体来说，我们孩子的药量都比较少，一副膏方1个月左右，差不多也就300到500块钱左右，平到每一天10到15块钱左右吧，应该还是可以接受的。好的，再次感谢今天张主任来到影视养生会做的健康科普，谢谢你，谢谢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一块进入到今天的金龙鱼1比1比1健康厨房，看看今晚有啥好吃的。欢迎大家来到饮食养生会金龙鱼1比1比1健康厨房，我是你们的美食推荐官雅琛。那今天我们邀请到的还是大家的老朋友，美食界的创意设计师考拉姐姐，欢迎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考拉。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一道有烧烤的味道，但是又比烧烤健康。电视机前爱追剧的朋友们，赶紧学起来哟！又有烧烤的味道，但是要比烧烤要健康的多。是，来，我们赶快学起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做下饭追剧的零嘴神器孜然土豆藕丁。首先热锅之后，我们倒入食用油，我们加入的是金龙鱼1比1比1零反式脂肪调和油。等油热了之后，我们来一点蒜蓉爆香。真香啊！对，喜欢吃辣的朋友的话，这个时候可以在这一步加一点点小米辣。好，爆出香味之后，我们倒入焯好水的食材。这个藕丁是已经提前焯了水的，对，是的。我有一个小小的疑问哈，就是之前在家里面做关于藕的菜的时候哈，会有一个困惑，就是这个藕啊特别容易泛黑。分享一个小窍门给大家，就是你藕切丁。先用冷水浸泡起来，并且在泡藕丁的水里面挤一点点柠檬汁。怪不得这里有一个柠檬哈，它是起到一个抗氧化的作用。对，然后出来你焯完水的藕丁就会是白白的，特别漂亮哈。我只知道以前让我们女生想变白就多吃一点这种维 C 的柠檬哈，原来咱们这个藕丁也是需要它。翻炒至表面微微变色的时候，我们来进行一个简单的调味，看看都加入了哪些调料。2勺生抽，1勺蚝油。好，加了蚝油、生抽，再来翻炒一下。然后因为土豆是一个比较吸盐的食材，所以这道菜我们可以少许的再来一点食用盐。好，翻炒出来香味儿，就是我们食材炒熟了之后，爱吃辣的来点辣椒粉儿，好，白芝麻。怎么还会放芝麻呀？挺少见的，挺香。来，孜然多一点，烧烤味儿嘛。大家看到没？就是满满的这一小碟的孜然全部都撒到我们锅里了，所以为什么说它有烧烤的味道，就是靠这个孜然提味呢，是吧？而且一下锅之后爆香，翻炒均匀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关火起锅了。就闭上眼觉得这就是烧烤。孜然这个东西哈，它是在世界上是除了胡椒之外的第2大香料作品，而且它这个东西哈，真的是吃了之后，不仅不会上火，反倒是有暖胃的作用。我看这道菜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是我平时点的烧烤，但它却健康真的很多，因为它没有那个烤制的过程。真的很好吃哎，而且藕丁这样处理过之后，吃起来会更脆。但是我吃到了这个藕丁还有这个土豆，它都是脆脆的口感，它真的比烧烤还要好吃一点。因为烧烤有时候吃呢，它会比较油腻。是的，但是咱们今天这个菜
没有那么油，又有那个孜然特别香的那种烧烤味在里面，很适合追剧的时候吃哈。以后追剧的时候就有这样的一个小零嘴，可以陪伴我一起看电视剧了，太棒了！家里的小朋友如果在你旁边的时候，也可以分享一点给他哟，全家人一起分享。感谢金龙鱼1:1:1零反式脂肪调和油，零添加，零反式脂肪，零负担，更健康。那今天咱们这道菜呢，特别适合喜欢追剧的朋友，一个很健康的下饭小零嘴。而且如果家中有小朋友的话也没关系，我们少放点那个辣椒，对，小孩子也是可以吃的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学会了。好啦，那今天也特别感谢我们的考拉姐姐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在这儿等着大家，明天见，下期再见。健康随行，在收看节目的同时，也欢迎大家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抖音，更多养生干货等着你。